是大脑，一定要照顾心情相合的。像青青这样一个有才有貌有秀丽的姑娘，要找一个与她相配的人啊，真是难哟。妈，我来帮她找一个哟。两匹高大的马，送在城里上，城里人他们生的马朝这里来了。心
王师女大爷。喂，你们快呀！他把我脸上来了。喏，没呀，没有。那我面前怎么有一只小黄蜂？四位水族都见茂盛，惊动姑娘脸。回去吧。哎，与马在此，你怕什么挂念理想？
下丢。来，请坐，请坐啊。妈妈，你也请坐。好。妈妈，先想三名岁秀，茶水相叠，谁不归路？你们堂人家恐怕还没有吃过相见的初尝吧？对呀。大主人爱你好，外家公子美你好，他是真实的鬼玩家。就请妈妈想了。这哪有虚宁之理？哎呀，万万不可！转做太子，转做太子嘛！我家又不是开茶馆饭店，谁图你的银两？哦，是啊，此公卿不是聪明啊！万岁！万岁！我家公子心安命随，是万事成的万岁呀！公子是越不差了，该去头死了啊！哎呀呀，这是这皇城夜的，哪里来的他的？哎呀，这就苦了哦！出门之人倒也苦了呀，娘。东山不是公公家里，不是有空房子吗？哎呀，我怎么忘记了呢？哎，他在没办法了。我们东山有两老夫妻，他们家倒有房子空着，我就陪你们过去吃一呀吧啊！妈妈姑娘得意，铭记在心。哎呀，严重啦，严重啦！
妈妈，你真好福气，想必是子孙母啊。他人是哪里话嘞？老身不妾，膝下只有这么一个女儿，像她这样人品，妈妈好福气。想必你做了一部春龙啊。说起来呀，真也要望我的老头儿，把他从小教养惯了，至今还没有配。听啥去？别讲一种来，替您做一部家书。哎呀，可是你又是笑话啊！不是笑话，是真的。你看，爱情就有一位。我家公子只因一心想继承祖业，远远人世，以免张进无疑，却从未考虑终身大事。至今24岁，还尚未娶妻母。我家老将军啊，总为此事担忧，但不知你妈妈可看得中他做女婿？这个亲妈妈看清。他仓促之间，一通见不知门的仙子有必要，但可他黑毛参心机从不知今有其外一句表，只为今。虽说将妹，但是家父母从不起家门的高低，一切都依着我的心愿啊！哎呦，这都真难得呀！妈妈，你聪明啊！不，我还要问问我的女人，问你请让，前锋不是家，人之想，他的是暖儿烈子在年少。他的赢了，一人长他不知他，岂能够轻率从事？两副古色不是完。
一旁，选下四菜不成结，是乃非乃家人缘。哎呀，公子啊，你可要如心的想。哇哈，哇哈。命他进宫求事。蠢材！啥是想他验明了身位，不过是缺一风尘罢了。哎，这恰比陆公分开，哎，必有一番乐趣也。哎，姑娘家们无非是赞美他几句，是花是用。哇，哇！哎，实在那么严闹，姑娘为了表明心迹，这心迹嘛，岂可违变？多人不是这阵话哈，稀稀弄错，被他取下。姑哈，哦，我晓得。逃离一日夜，再就好好结百年，与姑娘同心长醉，把对你天上三九情佛听好了，难得他
只有做错虐错一次，就在女姑娘暂住定情自焚吧。好，请公子当开苦啊！来留一幅画家，就作为定情之物吧。哎呀呀呀呀呀！我来这能工巧匠，这话本是此相见。请他的是一个画家，是他生前及女儿画下的呀。是出相声班里。好啦好啦，亲啊！我来。分早要做金为谁？我把梦芙蓉起归江龙少年的子与
青青，这样说来，你我的婚期早晚要等上1月半月。这样你早去早回，长辈父母，你我是人在的早日相聚。哎呀，真是我有一些怕。都怕什么？像青青流氓花勇，冤情分明，啥子女到一个官高势大的来？既相许，无论是谁也改变不了我的旨意。这我就不信了。难道是当今皇帝要你？哎，你也过相抗不成吗？皇帝，虽是天堂若别来相见，便是清净不作为。毕竟你温婉人家中原事，请示我亲亲一诺千金，且再回。金将军私自你会快待我，为我四方的呀芦苇。哎呀，青青呀，莫非青水在回？只为我爱子心怕生。哎呀，这怎么可能啊！你也能生见识听？难道连我的话你都信不过吗？哎呀呀，可知道君无戏？我是说君子无戏也啊！苍天在上，厚土在下，我万岁上边的刘青青，定将我天子青青啊！大公子啊，天色不早，我先陪你们到八三公公家去歇歇吧。哦，多谢舅妈了。哎好啦好啦，大公子拿去请吧。
真正的把你
万岁，凡要将在于目者，也罢，就以娘娘之意为公不知。谢公公。这是还请娘娘三思。靠着努力后自在来，可不能在这一盘上。
我不见人心意，今次的现在呀，先要打听将军府的住落哪里，我去问一个信，
也好早点过路。娘我去。不要，我来。这里有一副画家，怎么他和你一模一样啊？新房兵的吕青青，自己下了上现在上迎清政府满婚，常一在不胜连锁。离开电算，一共来的。人同来有人情，真是不思想人话。女人才扎身这里，青青，你要是死了他，这不是要错办王法了吗？娘，要是让他贴边告示，我们就出难迎。好在已经到了京郊，我们只要找到了外公子啊，一切就可以消灾灭祸了啊！好，现在我们爬走吧，啊，爬走。娘，你看这上面的图钉，好像是按照我这白狼的图像说话。哦。是呀，小白狼的图像，分明是藏在身边，是为了进宫去。哎呀，白狼他会不会有什么三长两短啊？哎呀，哎呀，青青啊，先不要想这么多，倒是当听万家要紧啊。听着，万岁于是孝于天下，兴报并非刘青青。大街小巷，天下万物听着，万岁于是孝于天下，兴报并非刘青青。撒泼撒泼！撒泼！哼！光天化日之下，你们才我体统。哦，张将军。宫门之中，首当奉公，谁发财？你们在此作甚？
奉将军之命，行放兵费刘青群。你还没有这个福气呢。岂有此理！原来是上义将军，你到此做甚啊？奉了魏武将军之命，前来迎接小姐。接小姐？是啊，小姐有家乡来见头亲，就在此临顺之夜，明日一早我叫马为出。好，张小姐辛苦了，不等告辞，告辞。哎，这里玩一个。哎呀，两位老爷，我的媳妇虽犯上文之罪，不是被他进贼换平的呀。换平的？是啊。哎呀，老爷啊，他身患重病，可不能再寻进去。我可是上上访问，只要你们行访刘娘娘，随用你们一切郎前名妇。我们是奉旨执法的。你不见他是个有病之身，又是一个有妇之夫。哎，一个是稳定的，我们都别吃些快快。去。多谢小将军，多谢你啊！我们快去。慢，看你们是此模样，是否经得成去？这个不妨，不妨啊！哦，小将军。有一日，我们很的故心坎的为武将军，问的是心坎的为武将军，他问的才胡子望君子。我真正的在将军府，妈妈你我分不尽，我与他理想紧紧来如亲。想不到小弟已来临，妈妈呀，我真功名来迎接，巧女郎攀附尊人来迎亲，父女不是相称死长。不滋味，哎，夜难安寝，疲虚心。说起他与独饮花香真相像，给地貌终身出转是一生。小家与我送亲芳心，保你平安为亲人。多谢将军，前面就是一场，请小弟妈妈在我来。
苦被臣以恭候毒死了，请小妻天堂长寿。哎呀，红糖。请问小妻因何杀尽出名？因为他路上受了风祸，因此身体不爽啊。请小弟上望将下。是小妻才我来。好。李生老爷，李生老爷，你快快准备，娘娘找到了。什么？娘娘？哦，各位娘娘找到了，华臣此生听其中，等此上望将谢。啊，这倒要恭喜你。哪里？汉先生等一来未必。那我去接娘娘去了啊。此事只能委屈小姐自开办。哎呀，是为小姐开办将下。请小姐多多包涵，多多包涵。哎，你又说不是刘青青，你却又是刘青青，喏，再看了多位神策，你就是刘青青娘娘。为了你娘娘，万岁费了多少心机？为了你娘娘，我们都抱断了腿呀！是啊，我说娘娘，你可怜我们，痛快的承认了算了。哎呀，升堂是人，升堂是人。啊，娘娘，常言道，富贵帝王家，人间谁天堂？人家叛徒，叛不及你。请娘娘不用升堂。娘娘的火炬停歇下来了，趁早我去禀告魏武将军，你在这里好好守着他。哎，你要快去，快来呀！是。请才过去宽步上访，也好让娘娘早点关心。
是儿娘娘。不用退下。是。
岁驾到。
你尽管冒名前来欺君，你尽管冒名前来欺君，你尽管冒名前来欺君。
去看。为吾一向登天的，这乃是万岁造的是刘青青，他只怕你一律贴到是有爱与青青一般用年两两里的。真简单，女儿生的命运我的亲亲在进宫，才能对人不要错。此经是亲亲生死上不知，你真放下冒他之命去他。哎呀，对，随时要你官派设法去打跟他的爹呀！快龙扶风向的风，岂不是令人无去退中？立马找到青草去，少司机谁要几家到府中？不落，听日最喜，难成功。实在传媒几曲，你别人惊退伏龙。用手
我府家有做一定，惩罚西财一针金。你接下去给我积极应思，你去。清晰贵妃的事，你也一清二楚。哎，想当初才自未曾，还是我做的美女。大人还是美哦，那倒是怎样定情的？什么为凭，何为正是真样？这个老人对皇帝的言事为何是此关兴趣呀？事故到臣不拟就，你我各是应事旁。我以兵民万岁，少得龙颜梦雨，求来结家。娘娘今在何处？待本清查，细应查理春呗。启禀大人。娘娘身有奉养，被这以轻易争执，贪于身，不用服养，只有亲娘几身，被这征召一众，为把娘娘将下去了。此才不惊动娘娘，是今娘娘蒙体欺恩，快来万岁，兵民万岁，请女一起来，一路上也好有功照应，告辞。有指望指定他来中进光心之量，我真可承认我把团真相把内中太监来张唱。他皮是一领不扎，我西江。还等我七上八下，心痒痒。我就不能数十两计，这次你得还是相知有余伤。老爷，小姐为父。你是什么？老爷，不是你命我到驿站去迎接小姐的吗？此刻小姐已知道。这里有了一个小姐，请他进来。是。
生女子，我的女儿名为青青，你是不是皇上寻找的华中贼？公子离我三公乡，亲亲我迎亲只怕公子亡，谁知何从命里起，将身子召我为别进宫家，亲亲我不为公子伤身了，为君命北京离乡奔赴上，一女公子心间高然，大步莫来轻轻太放。是真是嘞！为女不罪恶，自命三妹配子兵说个心相通，前月子子里去四方，小青青我水中老于心爱了，不为世事太自狂，他不信荣华富贵风水远，心的永天上。听你这样一声，老夫身为奸妃，可称得上忠贞不渝，说得空讲。哎呀，老婆都讲，哎呀儿啊，现在可以改口了，快上前拜见公公啊！不能背，不能背！实不相瞒，你们要找的公子，并非老夫郎啊！娘，请问你可是新娃？你是勋位，那二位可是威武将军？时称威武将军。威武的很的威武。不，今天为你的威武将军。哎呀，实在不得了，我们找错了，娘。只怕你们再要找，也找不到了。你说话真讲，京都之中，从来没有过姓艾的威武将军啊！真正我吧呀，真正我吧。娘，你不要自己，你不要自己呀。哦，身外尚且有我，威武尚且有别。娘，会不会范公子的父亲周寿之次也有出生？对，很有可能。好，只要于名于姓，我们定能找到。娘，我们这对，我们告辞了。我娘这样接着，令人肃肃起敬。如今你们举目无亲，这时由于王法照条，十次岁长，可来而不宜出去呀。这里将军府当稍微拖一趟，不妨自相。我替你们设法在当庭。多谢。
不是早非风声曾经啊！刚才有一女子，容貌有你几分像样，谁被送来要西请公去呀？是呀，我们在驿站已经听到了你。为此，你们必须有人隔绝，切不可以追乱风声啊！俺公平无事当真机。刚才你被谁的家家武当小姐引进府来，幸好我刚接到家乡来信，是小女评委才不来府，你不如顶他之名，而你逆无相催。哦，这是要委屈老妈妈，全当不顾。这个不放啊！哎呀，快上去拜见你啊！拜见你我。这月做与我铁为收藏，也好凭此行放终极啊！哦，哎呀儿啊，我们遇到好人了啊！儿啊，他在为我儿月西台。是娘，多谢。这种风景一阵风，风草足具。在
并万岁，大人护送刘娘娘进宫。恩妃来了，打开酒盅门，迎接娘娘进宫。是。万岁有旨，打开酒盅门，刘娘娘进宫。天
逢人家欢笑，为求真情才家张房清凉之霸气下。我接天命到亲戚，万须节把牛蹄跑。就办三飞是必哟。爱妃，你比过去更娇美了。为吾将军。
请神。谢万岁！啊，爱卿，你对爱妃心心所有，真是有这朝之恩啊！万岁误解了，这是万岁父娘娘应得，臣不知道。其实可讲，真要当着爱妃之面，册封你为不当，永享王禄。谢此路。万岁！今日与娘娘就从后，乃是喜上加喜呀！真欺负忘记了，真有爱妃成结美日，也少不了此边的一份功劳啊！那万岁，你也该对父亲重赏加封才是。这是封他什么女封？哦，封你为朕的乖儿子，相配之中登王禄，谢此隆恩，谢父恩再配。并万岁，徐增强与王守等元帅联名上封。是。王氏君老爷真意，今些并非不尽心，这不为云儿在一块用，岂在用恶言系统生命曾不能用才高粱意。晚上学会美国，我最恨谁在胆怯？并万岁，是陈阳宫李娘娘有在表里。竟是哀怨之情，分明带着有怨恨之心。来啊！在，总是陈阳宫李妃，特下封归封啊！当出来，动！领旨。万岁圣德，才不过啊！万岁圣官，才不过也。这就不为此而扫兴之辈。传旨下去大本御业，为刘娘娘之父，为万国丈后宫。谢此隆恩，敬祝我万岁，万岁！
上下公平于平，清澈小姐在此家宴。是。有客人求见。何方来客？这算是宫里来的。是我有请。是。外国人，原来是此大人啊！外国人，下万世界天王里来。万岁驾到，你的原因，王妻是谁？星期才比我出过，请逍遥金华。有人打你出来，真为了明确这万里所及，才比我出过，请逍遥金是。
小女容貌翠柳，难以思家呀。爱卿，我想一讲喂，爱卿就来，进帐上啊。万岁姑讲了，小女她有病啊！这恰不妨宫中举义能描述完成之笔，你就一起来。不，她的病医不好啊！那他得的是凤的之病啊！万岁是谁？神君聪明，人家将海草机关难以复报，这是小女凤的难以施家，放弃死谁？竟有此事，此笔为公子。万三女，刘青青早已结婚，万事情眼见子女90岁，妇女进家门是谁？你休有胡闹，他是东晋万岁爷。你说什么？他是东晋天子万岁爷。你到底是在哪里呀？怎么到今天才碰到你？哎呀，刘妈妈，你没有事啊？我母女是几次死里逃生的了，是你一离开我家，宫廷就来逼亲，逼得我母女离开了城中，朝廷又提出了毒议，到处怕清查捉拿我的亲戚。不知道我们前世做的什么冤啊！谁一个昏王，竟要是只害我们，逼得我们东逃西躲，到此又找不到你的身影，真差一点把我们逼死气死急死。哎呀，青青啊，好了好了，现在我们找到了万公子，一切就有办法了啊！怎么了，青青？万岁就是万岁的国民，他就是东京的万岁。结公曹本一夫一，分家亲戚也要家门一。
妃是谁？百岁是谁？什么项目？西京宫内原是臣女白楚楚。王是他，因小女貌似刘娘娘，被公查处理。臣只想百岁是你刘娘娘身体空上龙体，因将处就处，将小女西进宫内，也曾一批忠心。你小女处处自家情形啊！刘娘娘继承你教诲，我不惊谢寡人。哎呀，万岁是谁？万岁是谁？万岁是谁呀？尽管欺骗寡人，亵渎爱妃，是真我爱妃永不相轻。你才不上来！押了下去，年成不得。万岁是谁呀？万岁是谁？是谁？娘娘听，下娘娘听啊！我的
情何必呀？亲情理，往事重演你最不。不怕天王月地来相抢，不逢吉郎父稍微思相望，苦乐与共生死祸福街头响，谁知
满座交谁迎接公文上？从来是万事人对，上去用力，一在人心来万常来哟。日真我自小天下，咱的贵妃刘娘娘，过去红楼青山人，换了渔民共分晓。万岁！刘妃是他那道理也是也。青青，哪有青青？你今晚不得自己看着办啊！来呀，我当他们我，你们不能这样，你们不能这样，你们不能这样。启禀万岁，大事不好！万国大他切公刘秀，我都而死。禀万岁，刘娘娘听说万岁在此，得来是将。他也过来管着我，好，是他美酒一杯，与他父亲宣葬去吧。是。青青，我天哪！启禀万岁，刘娘娘已喜事前途。啊！